雄市的楠梓区海砖路和德明路的工地在上午进行挖掘的时候呢，施工的怪手挖断了瓦斯的管线，造成了瓦斯外泄。目前警方是已经疏散了附近的民众了，情况如何呢？我们立刻连线请孙允玉来告诉我们最新的情况。允玉，好的，那么在高雄市楠梓区海砖路跟德明路这个工地呢，上午在进行土质改造的工程的时候，怪手竟然挖断中油埋在地底下的管线了。那不巧的是，这条管线正好就是中油一个输送925000汽油的管线，因此呢，这个挖断之后呢，这个油呢就朝着这个水沟一直冒泡冒出来，而且这个油的味道是相当重，因此警方呢是立即赶快的封锁道路两端，同时呢也疏散附近的民众的居民呢。那目前呢，这个施工单位已经暂时先用抽油的作业把这个油先抽掉，那么中油的工作人员呢现在已经是逐渐的要赶快赶到现场，但是现在警方已经封锁，来听看看现场的一个工程人员他们所说的一个状况。没有，他就只有挖了这个涵洞这个地方哈，有漏满的这个状况，嘿，那路面的话只有一些些漏出来，那目前也都有做这个围堵的动作，用这个泥土沙土防止它再漏到这个下水道。那这边是怎么回事？对不对？据了解应该是包商哈在进行土质改良工程的时候，不小心造成这个管线的破裂，造成这漏油的事件。那根据了解呢，这个施工单位是在进行这个土质改造工程，可能事前呢没有会勘中油，或者是仔细去勘察这个地底下这个油管的线路的一个土哦，所以才会导致挖断的这个瓦这个水管这个油管啊。那么目前呢，幸好是已经紧急的在做这个封锁，还有抽油，而且呢还在疏散附近的民众。有最新消息呢，随时来为各位观众来插播报道，主播。好，我们谢谢允玉带我们来看到的最新的状况。你可以看到图片上面，事实上这925000汽油的管线在施工的时候居然被挖断了，结果瓦斯不断的外泄，目前都在处理控制当中。我们附近的民众也都已经被疏散了，我们都要请允玉带我们随时来关心中油最新的一个处理的状况了。另外来看。